小学4年级的时候，这个有个小故事啦。哎，对了，我就咳得很厉害嘛。有一个新转学来的同学说：“啊，给我爸爸看，他刚刚在附近开了一家医院哦，咳嗽他很厉害的。”我回家之后就跟我爸爸讲，走，去捧场。从此之后啊，上课就感觉好像会漏了字，或者是有些声音就变得模糊不准。跟我爸爸讲，然后我爸爸带我给其他的医生看，那个医生说，哦，他不知道打了那个叫什么埋信是不是？就是霉素嘛，兼他埋信吧。是哈，对，因为这种抗生素的东西啊，其实它有些是带有耳毒性的。后来就想说，他应该想要做口碑，然后我当白老鼠就下很重，下很重，所以这个故事就让我开智慧了，就是买东西可以捧场，看病不能捧场。